Why do you love my sister, not me?、Eh? 因为因为 what？因为她很美丽啊！婚 <laughs> 后，具俊烨对大 S 很照顾，留在大 S 的老家发展。小 S 和杰夫关系相当不错，很多大 S 和具俊烨的相处细节都是小 S 爆料的，可见一家人感情很好。 大爷子的感情生活可以说是真精彩。汉滩克隆成员具俊晔今年三月与大 S 登记结婚后，被奉为国民姐夫。厨艺不错的他，时常下厨做菜被需家人吃。小 S 今天社交媒体上传具俊晔做菜影片，推测这是他真阴性后的首次家庭聚会。一开始，小 S 边排云片边介绍：“这就是我的姐夫。”他问他为何不吃。 他以中文说：“我减肥，大家都说巨君夜就是一个吃软饭的小爷。”在问他为何你爱的是我姐姐而不是我？他最甜地说：“因为她很美丽。”巨君夜腼腆的样子让大家笑翻，全场一听大笑。小爷死不死心又问：“那我呢？”众人在旁插嘴说：“是可爱。”也有人说什么精病。小爷则说。 我是漂亮神经病，他以中文说：“漂亮神经病，好小我。”当时具君叶正在餐桌旁为家人准备晚餐。视频中，地他身穿蓝色长袖衬衫，撸起袖子露出纹身，衣领最上面的口子特意解开，满屏的男性荷尔蒙的味道。用美丽形容自己的娇妻大也稣，用漂亮形容小姨子小也稣，这个评价很微妙。 可见巨君叶情商很高，很懂得怎么哄女孩子，难怪巨君叶融入大小 S 家庭后，全家关系那么好。热情的巨君叶不止当 DJ，超强功力一级棒，下初也是十分擅长。之前就曾让很享用的小 S 赞不绝口。他与徐家人相处和谐，上菜之余还帮忙把筷子准备好。 这么体贴的绅士举动，让徐家大大小小都十分受用，狂汉欧巴。相信傍晚的晚餐氛围很是愉悦吧。视频曝光后，网友们纷纷调侃：王小费要气晕了杰夫，真的很棒，做饭也厉害，疼老婆、爱家人还帅气，希望大。别西、yes, 用原幸福、健康、快乐，杰夫的眼神怎么可以这么温柔又可爱？ 具俊也是韩国一线巨星，在娱乐圈很有资历，也是大爷所初恋，可见具俊也的地位。 多年前，大 S 和具俊也有一段浓厚的感情，但因为具俊烨的公司不让他在事业上升期有恋情，便结束了和大 S 的这段情。而后来在得知大 S 离婚后，具俊也拨通了多年前大 S 留的电话，两个人也旧情复发，又再次坠入了爱河。具俊也在采访中透露，两个人在一起生活很幸福。 没事的时候一起坐在沙发上看看韩剧，一起吃东西，一起哈哈大笑。但是有中国媒体中国媒体传出，大 s 正在考虑给孩子们改姓，并且要求孩子叫句君夜爸爸，这就有点说不过去了。后来也有媒体辟谣，称改姓这件事是假的。 在前不久，具俊晔接受记者采访时，还大赞大 S 是最棒的妻子，满脸幸福的说自己肯定是上辈子拯救了世界，才有这样的运气去到了大 S。看到具俊晔一谈到大 S，就满脸幸福的样子，就能感受到婚后比他过的是非常的幸福。 曾经在接受采访，是大 S 也羞涩的表示，为了爱情，他还是愿意拼一拼敌。网友们对此也表示支持，他们也祝福他们永远幸福。据透露，婚后大 S 和具君夜生活的非常幸福快乐。大 S 的生日刚过不久，就有人拍到他们小两口外出约会，他们高的爱，很不的全世界都感受到他们的爱，让网友大赞太甜蜜。 希望 diss、yes, 这次可以收获真爱、幸福、永远。对此，你。